打开一本书，就是打开一个丰富的世界。各位亲爱的朋友，我们今天呢是在台南最美丽的书店乌邦图书店里头来录制这个节目。这个书店呢，其实呢它的主题选书一直是很多人津津乐道的。我相信很多人来这里，您会寻找你喜欢的主题书。据书店说这里面呢最喜欢的主题书有2种。一个呢，当然就是甲本红对多饮食专栏，大家最喜欢。那其次呢，当然就是带着梦想走出去的旅行专栏咯。所以今天我们在这里呢，所录制这个专辑，真的呢为各位请到了一个台湾独一无二的旅行达人，也就是发现者旅行社的李茂荣总经理。李总好。小老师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谢谢李总从台北呢这个风尘仆仆的赶来跟我们分享这个专题。那你一定要下来呀，因为你是台南的小孩啊，对不对？没错。在台南生长呢，从这样的一个经验里头，你呢却很勇敢的走出台南，走出台湾，然后呢变成我们在台湾。其实如果要讲说走西藏或走专业路线，一定不能少掉李总，因为他对专业的把关其实是最在意的。所以我就想请问我们在上集里面谈到说，我们去西藏，其实在后藏的海拔平均是4000到4500，那甚至于前藏呢，其实也不遑多让，一定是3500以上到4000嘛。所以每个人一想到这里，第一个想到说，哎，拍谁我高原反应呢，没办法去。所以我想请问您怎么看高原反应这件事情啊？高原反应实际上它本身是可以预防的。对，所谓的预防的是有事先做准备。对，行前之前我们在台湾可以先来做这个准备。对，当然行程当中也有该准备的一些或预防的动作了。对，所以然后在行程在上了高原之后，也有可以配合的一些的习惯。比如讲不能洗澡啦，不能洗头啦，不能不能跑，不能跳。在哪一个重要的时机点上？其实我跟着您走那么多次的西藏，我觉得您是一个很专业的那种专业保姆。规定一下，大家下车的时候呢，没有带围脖不能下车，对，没有带围巾不能下车。听起来很啰嗦，但事实上它是保证了你今天在整个高原上不会产生高原反应的很重要的一点点小小的契机，对不对？对，没错。那我想可能您有很深的一个经验，在高原反应中，大家对它的害怕或者却步，所以使得你发现高原反应这件事情，事实上是要把它当专业来看。没错。比如说我们台湾其实你只要上了合欢山，就有可能高原反应啊。当然，没错。那很多台湾登山的人，事实上我一直觉得没有好好去正视这件事情，所以使得很多的山难会产生，对不对？对。所以我听说您好像成立了一个协会，是专门我们聚集一群专业的人来讨论这个反应，这个高原的预防，是不是？对。我那个协会叫高原反应预防协会，是，也就是针对高山症的预防的来做动作，所以我们就邀请了一些西医、对中医、对民俗疗法的这些的专家，让他们以他们的专业领域的这一个东西呢，然后来如何预防高原反应。了解。所以其实如果这样，它变成说高原反应不要再让你觉得它是可怕的，我们事实上是有办法可以做克服的。是。所以如果这样一步一步，当你能够做到这样的一个动作的时候，其实要上高山没有想象中这么难，对不对？对，没错。对呀，很多朋友常跟我讲说，哎，你去过南极南极也是李总带路；你去过西藏 N 次也是李总带路。那其实呢，我就发现说，一个专家带路是真的非常重要。那李总，你现在一直把你的专业放在去做旅游上，因为最近的关系，我记得你好像就把这种专业拿来去探勘台湾的很多路线，对不对？没错。比如说你看看这个啦，这是我们旅途中国呢为你报道的，不错哟。这一条的路线呢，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好，因为呢，这条路线里头呢是找到一条失落的绵月线，有非常好的一个报道。因为旅途中国发现您做的很专业，还有
我们台南呢，不妨多让您回到故乡，也做台南的人文深度的旅游，对不对？对，哇，这真的是回来好好的探勘路程，把你的专业用在我们的国内线里头了。所以呢，因为我走过的绵月线，真的觉得好的不得了。李总，你可以跟我分享一下，当时怎么会想到去做绵月线这条路线？绵月线本身来讲，它是我应该在4年级、5年级生啊，他们特别的一个记忆。西阿纵走，对，西阿纵走，对，没错。那也因为它是西阿纵走的一段。对。OK， 既然是4年级、5年级的，那对这些的8年级、9年级的那个年轻人，难道不能好好的推荐给他们吗？了解，一定要好好的推荐给他们，尤其是我们现在是在一个叫做养生的一个年代。对，很多人都很想求了自己的健康啊，养生的这个。对，那刚好走绵月线的这一段的铁道森林，对，水山线啊或绵月线的时候，那个整个的那个树木，还有芬多精，还有负离子，确实是在我们这个都市里面的人所求的。那为什么不好好的来推这一段的那个行程呢？对，因为其实我在走水山线，然后在走绵月线的时候，其实我的感觉是台湾山林真的很美哦。沿着那条铁道一直慢慢走下去，它已经消失了，旁边有草长出来，然后你在走那个栈道溪流的时候，那个雾呢慢慢的笼上来，真的觉得整个感觉很像梦境一样。但这条路线有一条崩壁是大家所在意的，对不对？对。所以李总你就觉得你不用怕崩壁，为什么？因为本身第一个在那个地方已经打了很多的铆钉，了解。第二个，我们也会做一个叫做介护。那在我们的介护的这一部分呢，还有一些的我们叫丙绳这些的那个维护。所以，如果假设你把它当作是你上下一层楼的楼梯台阶这样就 OK 了。其实李总，我发现走了绵月线我的心得就是有专业的把关真的一点问题都没有。而且其实有些时候呢，我会鼓励很多朋友，我们在今天呢由一个专业的达人带路的路上，我觉得他会教会我们很多山林的教育，比如说不能随便丢东西，比如说你要注意山林的安全等等，这点你应该有很多的心得嘛。对，因为我这一段时间也带了很多的朋友去走了绵月线，可是原来这些的朋友他们就心想阿里山我去过5次，去过10次了，有什么好？对，你有什么好带我去的？可是有些的好朋友了，他们知道就是要给我生意做，你知道吗？所以也因为这样，然后跟我去走绵月线之前，他们认为说阿里山已经去过了5次10次，好像没什么，你知道吗？阿里山吧，对，好像没什么可以走。可是当他们走了那个绵月线，走了水山线之后，他说，原来阿里山也有这么多可以讲，可以学的。因为第一个它本身是一个铁道它有很多铁道历史。有。那第二个呢，它沿线上面很多的森林植物也是一个故事。对。那我觉得其实我还蛮感谢你们这些专业的导游，因为导游群中也教了我们很多山林防护的安全。对，尤其这条森林铁道理论上来讲，在全世界也是独一无二的。对。我们讲的阿萨姆的那个铁道都可以进入到世界文化遗产。那我们的阿里山的铁路那个也是100多年了，那怎么没办法进入世界文化遗产？这个蛮可惜的。所以其实走一趟绵月线也等于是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深度的旅游，尤其是跟大自然对话的一个深度的教育。对。但是绵月线其实秋天的时候应该更漂亮啊。对，没错。所以秋冬时期呢，我相信也是很多人的卖点。那其实呢，秋天的时候我们常常跟很多朋友讲说，台南没看热啊啦。那我们其实秋冬更适合来，尤其像现在这种冬季其实很多人都喜欢到台南。我也记得您曾经呢，为了这么一个路线，特别回到台南做了好几天的一个路勘那在台南做这样一个人文景点的设计的时候，你最想介绍给大家怎样的台南？我觉得应该叫做原汁原味的或者是应该是生活的在地的一种台南。对，这个才是我们应该给那个朋友、给客人的他们的整个台南的这一面，并不是说好像台南只是一个小吃，或者台南只是一个夜市，
就把整个台南给打死了。嘿嘿，这个我觉得。所以你希望让大家认识，借着您的带路，然后认识更多的台南在地的。没错。所以我就很记得您当时就很坚持跟我们说，如果你今天的台南路线了要走街，要找我们的台南一哥，就是欧才荣老师。对呀，因为欧哥是很特别，是因为他做了那么多年的文史的研究，所以他真的可以告诉我们这个武庙的历史，告诉我们今天抽签巷的历史，所以这种对你来讲，就是你更想让很多人认识台南的深度的所在，对不对？因为欧哥我也听过他带那个讲解那个整个过程。我发现到了，如果假设真的不能让欧哥来带了大家走台南，真的不知道真正的台南的底蕴哦。对，白白来台南了，你真是知道各中滋味的。其实我感觉到说蛮好，是李总都自己先亲身试过了，知道这个是好台南的好卖点，所以很希望能够介绍我们的很多的朋友，你真正走到了里台南。我相信很多其实在台南的朋友，你们都还没有这样的经验，去真正深入里台南的生活。但借着这些呢文史研究的大哥们他们的一个专业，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台南更多的府城惊喜的美丽。那其实除了在人文之外，我一直感觉到您很喜欢往山林去走，对不对？那在这样山林的过程中，好像你也去走了新竹，然后也走了宜兰。那么先跟我分享一下宜兰的路线的话，您看到怎样的台湾之美啊？宜兰的这一部分，反而我是到南方澳，那是海港了。了解，对，又不是那个。你山也走，海也走，真是厉害的。可是那个地方啊，我们讲说，真的有那个不能抹灭的一个人文风情。全台湾的第一个渔港就在南方澳。哦，对。那么也因为扎在南方澳，也是那个整个南洋那个开拓的重要的一个祭典。对。那也因为这样。如果假设你真的想要了解我们叫做北台湾，或者是东部的那个这一部分的人文景观历史，要从南方澳走起。对，一定要从南方澳走起。你假如说没有南方澳，绝对不可能有那个高雄或者我们讲一夜的发达的这一部分的发展。所以在那个地方也是找了一个达人。来做整个的带领来讲解。所以他原本自己本身是南方澳这地方的一个在地的研究者。对。所以您就比较倾向于我们如果假设我们去走每个地方，就是专家带路。对。没有达人，你等于是没有了解这个城市嘛，对不对？没有在地人的那个带领讲解了，你就不是一个旅行。我想法是这样，因为你即使是从书本上。看了再多的书，对，那也只是书本上，就好像自己关起门来自己练功，那有什么？了解，我其实蛮赞同你之点。我记得我们到藏南地区的时候，其实我们走了很多藏南地区的景点，那看那个金山日照，也都会因为你去过100多次，所以你知道说。几点几分，然后什么季节，什么时候会有金山日照？所以当很多团体都错过，说事实上我们是真的拍到很美的金山日照了。是，所以我觉得对专家带路来讲，我想应该是你今天一直在做旅行中很重要的一种坚持。是，对，也是我现在即使在做台湾的这部分，做任何一个景点，我都想要把。国外的或者是西藏的这样做团的一种精神，对元素，把它放在我们台湾的这一部分，这个也是我的想法，也是我一直坚持的。所以我记得你好像前一阵子你也努力也推了一个就是新竹嘛，对。那新竹呢，它既不是山又不是海。那如果假设我们台南人有兴趣要走新竹一趟，您在新竹那个点上看到是什么？新竹这个地方反而是我特别想要推荐给我们台南朋友的。原因是在什么地方？因为我们也是一个专家，那个达人带路，对，找了当地，也就是在新竹县那个文化局局长，在10年的这个任内呢，当然他就有重新修复或者是那个建制了很多的一些的旅游景点，或者是人文的一个景观。所以很多人文比较特别的点是在他文化局长的任内去完成的。对，所以最主要是他的资源认识的这个人脉。有些的老宅啦，根本不开放旅游景点的，结果因为他一通电话，可以走进去，可以进去了。这种达人超好用，没错，因为你可以走到别人走不到的地方，对不对？对，就像有一个叫做高平堂的这个地方，对。那高平堂，那他们就是有10个生了10个男的，10个全部都是博士，10子10登科。
哦，那地理风水不错哎。对啊，60年前，那个10个小孩都读博士，这个不简单，真的你说不简单。读大学都已经很不简单了吧？对对对，结果10个小孩全部10个全部都是博士。了解。那他是不对外开放的，他不是旅游景点，可是也是因为那个局长的一通电话，好，没问题，你们可以进来参观，我们就可以进来哈。对，所以其实也就是说，其实假设他对当地的有在地的研究，就像我们台南一样，我们台南其实有很多的达人带路，或是说在地做文史工作非常久的。台南的有个个性讲，我跨立3当5当，发现你在5年、3年、10年中一直是为台南的文化努力的，他们通常就会打开门户请你进来。我想你可能在做新竹的也是这样的一个特色哈。对。那通常像这样的景点哈，我们要做，不管是台南啊，或是你看到的宜兰啊，或是新竹，对台湾现在旅游来讲哈，因为我知道我们后疫情时代啊，整个旅游大爆发，但这个爆发呢，事实上我们是可以走进我们台湾，看见台湾之美嘛。那这样的旅游通常它的时间会是以怎样的 range， 比如说几天几夜的时间为主啊？一般来讲哈，我都会比较建议的，可能就是2到3天对为主的这样的一个行程，或许能够在一地能够比较深入的去了解当地的在地的人文风情的这一部分。那当然了，如果要是以整个台湾要走一圈呢，我个人还是会比较倾向至少8到10天以上。以台湾的这样的一个走法才会能够完整，会比较好一点。可我也记得你好像也带了很多朋友去宜兰溯溪哈，因为那个溯溪对我们尤其是中小学来讲是一个很赞的一件事情，是我们的小孩子从来没有那么样直接的去跟大自然碰触，然后在大自然中去 touch 它之后，去养成自己勇敢的性格。那宜兰溯溪是一个怎样的一个旅游活动呢？那个当然就是溯溪它的程度也有分像登山的，有初级、中级或者是进阶高级的难度比较高的一个行程。对，溯溪的这一部分一般来讲我们都会看客人，尤其是有小朋友的这一部分，像我前一段时间那个所带的这个小朋友，亲子游，对，亲子游，对，10岁到12岁这样就可以去溯溪啊？对对对，他们那个爸爸妈妈带着10岁的小朋友一起去溯溪。结果他们说有史以来也是第一次了，大姑娘上花轿头一遭，结果回去之后呢，小朋友好像1个礼拜都回不了神，因为这次了解，已经好像跟大自然融为一体的。因为我觉得，尤其是带孩子溯溪是一个很难得的经验，是因为我觉得溯溪它某种程度上是挑战自己。其实没有那么害怕，但是我们很多孩子在都市里头养大了，反倒这种山林教育，我一直跟着李总您走那么多旅程中，我觉得最可贵的山林教育，因为你有专业的把关，所以实际上可以给孩子很多直接去勇敢的去探取山林这种感觉。我一般比较想要就是说，因为冒险泛滥是一个人的进步的动力。对，如果假设你一个国家这些老百姓没有冒险泛滥的精神，实际上这个国家会永远处于安逸的一种精神。对，如果假如能够有冒险泛滥，他才能够开拓他的视野，也才是一个进步的一个能量。对，所以对于小朋友，他有办法能够去做这个溯溪，因为平时所不大一样的一个生活，一个户外活动，也是一个健康的一个娱乐的那个消遣啊，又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活动，所以又有一个冒险精神。这个小孩子或许以后他才敢勇于去尝试任何所不一样的东西。对啊，其实我发现我们就像阅读书本一样，有人就喜欢读那种软性的抒情啊，有人可能读诗情画意浪漫的诗句。可是我觉得我们生活中一定不能避免，一定要那种汪洋浩瀚的一种生命的情境，否则我们总去养成一个孩子，我觉得蛮澎湃的一种心胸。所以这里我就想到说，那年呢，您离开台南的时候呢，其实应该这样讲的，一无所有。现在呢，我觉得在这么多年来又回来了，也是因为我们今天这个节目很荣幸啊，可以请你回来跟我们聊一聊。我觉得我从你身上也跟着您去南极，然后呢也跟着你去这个西藏那么多次。那后来你又推荐我到拉达跟喀什米尔，我真的看到了那些我们从来没有看见过的风景，或是14世纪里面的壁画。尤其是我记得当时我们在古格王朝的时候，看到整个早上的阳光照在那个
是14世纪里头那种废墟的上面的时候，其实我心中有一个很大的感触，是因为在每个景点上，你都非常到位的带我们到那里，您的专业其实造福了很多人，造福了很多人的眼光。所以呢，我是带着很感谢的心，今天邀请你来。那我想请问您的是，您今天对于旅行这件事情，最想跟我们台南爱陶瓷的朋友分享的是什么？走出去旅行是让你有机会可以回头看看自己，对，你还缺少什么？对，如果假设你能够走得出去，你才有机会回头望，检讨自己，检验自己。这个是我也很想说告诉大家的。但是你如果假设要走出去之前没有好好的阅读充实自己，你这一次的旅行是一个没有翅膀的旅行。哦，了解。你可以讲说你是一个虚无缥缈或者是很空虚的一趟的旅行。了解。所以其实呢，这让我想到了我去那个日本的桂离宫。桂离宫呢，它是很美的一个，应该是东方的庭院，甚至很多建筑师认为它应该是最美的东方庭院，因为它不管虚实方位，或是我们讲说它的整个那个设计的回游式的庭院都是无懈可击。可是走桂离宫有一个很重要一点是，你今天呢往前走路上一定很美，但是最会欣赏风景的一定要回头看。所以我觉得其实每次旅行会让我们带来很多回头看的精神。所以我就要再问您第二个问题是，旅行有很多奥咖呢。那你也不要自己成为旅行的奥咖，对不对？所以呢，您有没有很正确的告诉我们说，以你的今天带的旅游的经验这么多，如何我可以成为不是奥咖？当然，因为这样一个旅行才会变成我们丰富的行囊。一般来说很多人，消费者他当然想要越便宜越好啦。对。可大部分都是出去之前是在比价钱。对。行程当中在比品质啊。了解。我的应该是怎么样？但是希望大家能够有一个理解，羊毛绝对出在羊身上。了解。现在这个资讯这么发达，理论上来讲啊，任何一家旅行社不可能定一个比较高的价钱，让其他的旅行社好做生意啊。是啊。如果假设2家旅行社，它同时行程然后包含的内容品质都一样的时候，一家比较贵，一家可能比较便宜的情况之下，那定的这一家比较高的，只是让别家旅行社好做生意嘛？不可能有这么这么笨的一个旅行社。所以理论上价钱贵一定有它的道理，你们可以好好的去思考了解。所以对你来说，你的意义事实上是告诉我们说，对于一个旅行的选择来讲，你今天有没有到一个实质的一个旅行的点，去得到你要的东西，事实上比你今天呢，我们讲花费的金钱还要更重要。所以要在意的事实上应该是旅行中第一个，谁带你去旅行？没错。第二个，你旅行中的那些点呢，你有没有在那边找到一个很丰富的知识跟很丰富的感动？就这样子。那我觉得您在我们台湾，其实大家都知道，走入西藏的作者李茂荣是一个走西藏的一个专家。那我想请问你一个很直接的问题，很多人走到西藏最害怕是高原反应。你难道没有在西藏路程中去感觉到你自己曾经有过生死的交关的那种战斗吗？或是那种害怕吗？这个对我来讲是没有，但是面对客人在生死交关的时候，对，我们也是心如刀割了。对，也就是说，客人得了一个高原反应，然后他或许在一个很快要走不走的这个关卡的时候，对我们来讲也是觉得说，我绝对不能放下他，让他有生命对不起家人的这样的一个后果。所以呢，当我面对那种场景的时候，有时候也才是知道说，原来我必须要充实的更多。也就是说，客人即使在那一次结束之后，我会回台湾，我会尽量找关系，或者是去爬文，然后去找一些的资源，了解我高原反应我还缺少什么样的一些的专业知识，然后准备让下一趟的客人有更多的一个准备。所以其实你的专业跟体贴，有的时候是因为来自于你想好好照顾跟你一起同行的人哈。对，没错。那我觉得生命中的同行其实是一个蛮难得的经验啊。那旅行之中呢，当你觉得生命中最好的同行的伙伴，你觉得哪一个类型是你觉得最好的同行的伙伴？当然是就能够体谅我们的了，然后真的
对问题也能够深入了解，想要知道的东西。我们在行程当中不怕客人问，我们也很想说有更多的东西可以给客人，告诉客人。如果假设不想知道的，那反正我不是我想要，我是很喜欢那种是想要越多越好的这些的客人，是我们比较喜欢的。对啊，其实我觉得在跟李总去一路上总共去了几次，每一次都可以听到不同的有关西藏的故事。有些时候我发现，我看你讲的故事的时候呢，也是悲从中来的动容流泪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个人其实根本不是在做生意啊。我觉得每一趟旅行对他来讲都是一个交朋友，而且我相信在每一趟旅行之中，他帮我们带到一个生命中旅行的圆满之地。后来呢，又带着我们回来，最后让我们回头看每趟旅行呢都是非常完美的。我相信这个呢就是李总的情谊。可大家不要忘记哦，李总是从我们台南走出去的一个人。开始认识他是觉得他有情有义，现在我仍然觉得他是有情有义的一个人。所以感谢李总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谢谢李总。谢谢谢谢。李茂荣，一位在台南长大的旅行家，他从走投无路一路走来，到一步一步往前方走去，现在大山大水终究成为他生命的风景。我们希望借着这个专辑的录制，让所有的朋友看见属于一个台南旅行家的坚毅、勇敢、信用与有情有义。我们也期待这位从台南走出去的旅行家，他未来的路更是大山大水，更是大山大水的无限宽阔。风风花树头飞，阮的心情对你走相找。风风花烟拍拍，离离点点一地走拖。春花红红插头丛，碰棍青青遐大丛。风来片片人乌蝶。浮城上水看一丛。